英国的民众还是认为这个法是很好的，这是更根本。当然，很重要一点就是英国的这些知识分子、这些法学家，他们的态度也非常重要。那么，所以后来这个庞德他有一本书叫《在普通话的精神中》，就普通话的精神中，庞德说，普通话的力量来自他对具体争议的解决。而他的对手现代罗马法的力量则在于抽象概念的逻辑发展，就是说我们能解决具体问题，说这是很重要的。而罗马法它是一个这个演绎体系、逻辑体系，是吧？它可以抽象概念可以逻辑发展，但是那个东西和现实可能有距离，就是它可能在解决具体问题上它不如普通法更好。所以说这个英国实际上是面对这个东西，它就确实没有被这个。罗马法的这个表面的这样一种法典式的那种优美表达所吓倒，那么坚持的这个普通法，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这个其实，这个也会这个争论也会走向另一个方向，其实是吧？但是呢，确实这里头我们要强调英国在普通法发展中的这些这个英杰人物。那么还有一个人呢，是叫伯克，伯克是。也是英国的这个所谓著名的保守主义者，是吧？他当然也是个政治家了。那么他这个举这个例子呢，就是比较具体，就是说，法国人特别爱说这个天赋人权，因为我们大家知道这个天赋人权这词儿是挺伟大的，而且特别那激励人心，是吧？然后他说我。这个，但是呢，这个伯克就是说，我公民权并不是基于作为人的权利的抽象原则，而是作为英国人的权利，这是得自他们先人的祖产。什么意思？就是说，其实这个与其讲天赋人权，那不如讲人赋人权。人赋人权什么？人赋人权就是传统形成的人权。就是这个其实这个应该是特别重要一个东西，就是。你在讲天赋人权的时候，其实我都无从说这个人权到底具体内容是什么，我怎么实施它？但是我知道一点，就是我们从来就是这样。再不说，我们得自先人的祖产，这个伯克说，我们英国人的权利啊，人的权利不是抽象概念，是个具体概念，得自先人的祖产。我们现在这个享有的这个权利和自由，这是由传统和习惯保证的，这比那个天赋人权。更基本，是吧？就这点大家要注意。但是严格来讲，你回头看看伯克时代，那个时候其实他可能说的是贵族的权利，是吧？这个农民还都是农奴呢，是吧？就是这个，但是你要怎么去理解，是吧？就是说，他更真实的是我们现在已经得到这些东西，是吧？这是这个特别重要。所以他认为法国也有类似的东西。就是他认为，就法国特别不好，就是你没有继承传统。如果你们国家的近几代人在你们眼里显得没有多少光彩，你们可以从更早的祖先那里得到你们的要求。就是你觉得近代可能没什么好，但是你祖先总是有好东西吧？他是这个意思，就是这是那个保守主义特别重要，就是那我们已经有传统里的好东西，你为什么不去用呢？是吧？所以这当然这是他对，因为他大家知道他反对法国大革命那种残酷的那些东西。他反对法国大革命的，所以这是很有意思。那么这个再有呢，就是最后就说，这个自发的秩序这种习俗习惯传统，那么最后是对国家什么影响？这好像这个东西跟国家很远，但是呢，要顺着英美这个思路走的话，它是塑造国家的，就是。刚才我讲过，就是所谓这个柯克讲的王在法下，就是国王在这个法之下嘛。那么为什么呢？因为刚才我也提过，就是黑尔说的，说这威廉大公这么武功了得的人，他也没有改变我们英国的习惯法嘛，是吧？当然这里讲的是就是自然法。那么当然这个爱德华柯克其实。他还提了一个传统，就是大宪章。大宪章不是像现在说的那种理性的结果，它实际上是贵族跟国王之间的一个妥协嘛。而且那个按现在的标准，其实
它很多很多条款没什么含义，只有两个条款有含义，所以这但是这两个条款呢，这个也很有意思，就是说它其实它只是针对贵族的，这不是针对所有英国人的。但是不管怎么说，就是说这些东西的好的东西，这个由这些英国的这些精英们把它提炼和强调，甚至突出出来的，这个要特别注意，因为大家知道大宪章的历史是一个曲折的历史，不是它的地位在很多时候根本不像今天强调那么高，这是后来的英国知识分子强调那么高，在相当长的时间，很多人根本不知道大宪章，大家要知道那是那个科克强调是很重要的，所以这个要特别重要。那么所以呢，就是说这个实际上就是在他们就是这些人在强调习惯法，强调普通法的精神。那么所以呢，就是这就变得一个就是现代国家很重要的一个东西，一个是就是对所有权力的制衡，这王在法下，同时呢国会也在法下，就是所有的凡人都要受制约，就这样一个含义。那么所以科克说，没有国会，国王不能改变普通法中的任何部分。大家知道，就是根本就是要约束的，是吧？那么还有呢，就是对于国会的立法，那么普通法得审查议会的法案，有时可以裁决其为完全无效。大家知道，这个后来我们知道，现在美国的制度中有一个制度叫司法审查制度，就是说议会如果通过一个法案，这个法案这个最高法院或者这个司法体系，他认为这是违宪的，他是可以宣布它违宪而宣判它无效的，是吧？这是很重要，就是这个当然在中国很多人就更不理解，因为中国认为啊，立法机关最高，谁能？但是大家知道，这个美国的结构三权分立是互相制衡的，没有最高的，是吧？所以，而且呢，为什么能够审查议会的提案呢？是它依据普通法的规则。那么在这里就是仍然是一以贯之的，就是在普通法体系中，普通法至上的这种观念一直有，因为这是最好的。议会它，我怎么判断议会错了呢？是这个我用普通法来判断，是吧？但是它是这个含义。所以这个这是后来形成这个，尤其是美国这套制度的很多普通法的它的那些这个制度的要素都有的。大家不要认为这个美国的制度就是一个人为的一个是吧搞的一个什么东西，是吧？这个它不是，它很多普通法的那个传统在里头。那么制定法呢，可能有时候也可能显现的是对的，就是我说哎，有这个法典是不错的，是，但是他们认为只有吸纳了习惯法，那么而且很多制定法呢不过是宣示了普通法，而不是引入新法律，这是特别重要。所以这是这个后来这个国家中包含的一些要素。那么然后这些要素呢，就是又逐渐发展，就是发展到这种有限政府。那么王在法下肯定这个他的原则实际上就是有限君主论。有限君主论就是后来说的这个君主立宪，有限君主就是君主立宪，是吧？就是这个发展的过程，大家要知道，这个不是说一下从绝对君主制就蹦的一个民主制度来，这个其实很难做到，尤其看英国是这样的。那么所以这个汉娜·阿伦特呀，他这个他对美国就强调，就是说其实美国的契约和协议才是这样的根本大方，就是说，也就是我再翻译一下，就是美国的习俗和传统，就是契约，就是民间生成的这些东西才是根本大方，不是那个美国的宪法，是不可动摇的权威，其界限甚至连最高立法机构也不可能逾越，同时而不破坏自身的基础，就是它是更根本的。就实际上他说的是，换句话说就是习惯法和普通法，就是这汉娜·阿伦特说的，所以这是美国的基础。美国宪法强调的法律正当程序是普通法传统，就是我刚才开始讲的这个，就英国国王他最后发现他的令状只能是讲程序，不能讲具体的这个对裁决的是不好的。那么还有就是
这个我刚才讲的这个司法审查制度。那么这是起源于一个案例，叫马布里诉麦迪逊案，是吧？这个案子，那么它源于是普通法优于宪法的信念，就是它你为什么能去审查呢？为什么司法体系能审查？因为司法体系是个普通法传统的司法体系，你必把这加进去。那普通法那帮法官是依据什么？是依据是普通法，这个要看得清楚。那么这个刚才也提过，这个柯克说的普通法得审查议会的法案有时候可裁决其完全无效。这回头看，柯克是十六七世纪的人，是吧？这都二十世纪了，这个美国这个司法审查制度，是吧？就是这样一个传统，大家能看到这个脉络。那么这个然后就可以看到这样一个脉络呀，就是这个所谓普通话国家跟欧陆国家的这种区别。这个当然这里就是有个做个对比，就是汉娜·阿伦特呀做了一个对比，就是法国革命和美国革命。那么法国革命呢，基本上像很多人都是否定的了，像勒庞写的那个《乌合之众》，阿伦特有本书叫《论革命》，还有托克维尔《旧制度与大革命》，那其实都是对法国革命是过于残酷，是吧？然后这个乌合之众，这个暴力，是吧？等等等等。而且关键是没有建立起什么新制度，就是托克维尔讲的还是旧制度。而美国革命呢，是基本上是被肯定的，像汉娜·阿伦特是肯定的，但是像哈耶克也是肯定的。那么，但是他说呢，关键在于这个在这之前，那么其实就已经，因为有了普通话传统而形成的这种美国后来的这个基础。那么这个安特这段话我引一下，就是殖民地人民在与英国对抗之前已经以自治体形式组织起来了。麦迪逊针对美国宪法而提出的东西，即美国宪法要完全从次级权威中汲取它的总权威，不过是在国家规模上重复殖民地自身在构建州政府时所做的事情。就是实际上这个国家建立不是说我们想象，就是啊美国国父们然后经过多少天一吵搞出一个宪法来，就是这是一种特别大的误解。其实它上它的整个结构是从底层去汲取它的这个习惯所内涵的规则。那么而这个事情呢，在美国革命之前就已经这样做，就是美国各州就是各个殖民地它也都有它的宪法，它早就有了，而且这个基本原则都是差不多的。就是美国革命只是一种外在形式，大家老以为哎打了一仗，不打这仗怎么行？然后没有美国国父们写那个宪法怎么行？其实这些要素、这些基因在那之前就都有了，是吧？当然这个就是还是刚才讲的，就是普通话的传统在那。那么当然这个。这个逻辑呢，就是一个我们叫做普通话宪政主义，就是实际上是从普通话的这个原则中抽取出来的。刚才其实讲过了，这个我就不再细讲。讲一下这个中国吧，就是因为这个我觉得在近代以来的中国其实是有问题的，就是我们走错路了。这个当然中国近代来一个最大的特点是反传统，因为刚才我讲了半天习惯和传统，现在就是而我刚才讲这个话的时候，其实在中国很多时候是政治不正确的，就是我们要现代化就要反传统，这个是好像是一个成立的东西，但是错的。近代里也走了一个非常大的弯路了，这个就是要谈，就是这个其实按照伯克的说法，就是中国有着从来就有的权利和自由，就是当然你要不能要特别纯粹的那个概念去想，包括土地买卖自由，这是春秋战国后期和这个汉以后就确立了，这个全世界都没有。那么英国产业革命时期都达不到这种水平，它土地制度。自由迁徙、乡村自治和对政治领导人的批评的权利，就是
我说的周汉唐宋的那个谏议制度，这个就不细说了。这个，对，那原来是有谏官制度的。谏官的一个很重要职责就是批评皇帝，你要不批评，你都是失职。现在有个中宣部，是吧？他的任务就是谁批评就要把他打压一下啊，就是这完全不是中国传统。就是大家知道中国倒退了多少步啊？就是这个话不说了。那么就还讲土地制度，土地制度到了明清民国是一个非常成熟的，按照教科书的市场制度都是一个非常成熟的这个市场的这个土地制度。那么，甚至发展到永佃制，永佃制就是土地可以分好多层，有田面是归我，田底归谁，可以分开去买卖。这个在英国产业革命时期，你要买卖土地也可以。因为我是保有农，我上面是有一个封臣，我是他的农奴。假如我要卖我的地怎么办呢？那有两种方法，一种方法就是说我要把我的身份要给你，就是你要替我当他的农奴，然后你到那个领主那儿效忠去，这是一种你替代我。还有一种就是我当你的那个就是这个封臣，就是。我在把你当成我的农奴，然后你来给我效忠，就是那是很麻烦的事情。就是大家看那历史，大家就是不要假设。那么，所以英国的这个土地制度，直到1925年财产法之前，这封建土地制度都是这样。就刚才讲两种方法，就是你要买卖，就是或者替代，或者再分封，我再分封一下可以的。他那个土地产权的进行买卖的。交易费用高达3至5年的这个土地收入，但英国完成了工业革命，大家注意这点。而在中国呢，在近代以来一个最大的一个说法就是中国的制度特别不好，尤其是土地制度不好，所以要进行土地革命。但是这个土地革命完了以后，大家知道土地完了以后，就是我们搞了什么，这个叫什么土改，然后又搞了集体化、人民公社化，然后。这个具体历史就不说了，就是我就给个数字，1952年到1978年，我国粮食劳动生产率一直没有超过光绪13年的2000斤，这都有数据的，是吧？这个就不说了，就是你觉得这是很奇怪的事。那么还有呢，像高王宁他讲，他说他说人民公社那会儿，这个后来有些那个自留地，然后自留地就包围了那个公田。他说：“这不跟那个井田制是一样的吗？当然，这井田制就是中间是公田，旁边是私田。然后有些那个当时文革时期的生产队，就是中间是公田，边上是私田，私田就是自留地了，是吧？说这不是井田制又重现了吗？说是啊，这个革命就回到了3000年前嘛，就是他就会变成这样。就是大家想象就是好像我们这个现代化和革命带来什么东西，其实就是结果，是吧？所以就是这样。”所以最后呢，我就想就是总结一下啊，就给大家就这些话再说一遍了。礼或习俗是人们所能看到最接近自发秩序的东西，这是第一个教义。第二，礼或习俗因是人们长期互动形成的，最可能包含正义原则、正义的规则。然后第三，因此礼或习俗、契约都优于制定法。第四。礼或习俗都是使强制性降至最低的社会规则。第五，礼或习俗内涵的社会规则可以被知识进行探究、发现和提炼，形成文明经典。那么，这是对世界历史的总结。第六，法不是立出来，制定法只有吸纳礼或习俗或文明经典的规则才接近正确，是吧？这个立法是立不出什么规则来的。第七是。国家的政治结构的建设，当建立在普通法或礼的核心价值基础上，才会是一个正义的或有效的政治制度。那么，下一个是，就是尊重普通人民众，他们是礼或习俗的源泉。这点就是特别重要，强调就是，其实规则来源于民间。刚才讲，既然我们强调自发秩序是重要的。而自发秩序就是普通老百姓的互动，那么你就知道，这个社会规则的价值源泉不就在普通老百姓中间吗？它不在其他地方。
而大家知道，在中国现在是颠倒了，颠倒什么？就是普通老百姓是法盲，然后那些人他们在那儿庙堂上制定什么所谓的法，他们懂法，然后还要送法下乡，是吧？要普法，是吧？就是要普法。在普通法国家没有普法这个词儿，为什么？因为这个法就是老百姓的常识，是吧？因为它就是从这个老百姓特别熟知的习俗中来，它怎么会是法盲呢？而只有中国才会有法盲这个词儿，尤其农村的老百姓，他更是法盲，因为他们远离这个庙堂。而在普通法国家从来不是这样，所以我们必须把它颠倒过来，就是真正的法的价值在我们中间，不在那点儿。就是我刚才说的那个道理，你要有自信，是吧？你的常识比他那个立法更接近正确，那么你由此也要去更多的去关注老百姓，关注普通人，看看他怎么想的，而不是关注那些人怎么想的。那些人的东西，如果他正确，他是偶然跟这个我们的这个自发志趣是一致的，否则他就不正确。所以要建立这种自信，是吧？还有呢，就是社会的前进靠许许多多普通人的点滴努力形成习俗礼契约精神和传统，宪政结构才有基础。就是说，现在很多人说，哎，我们要搞个宪政制度啊，等等。然后我们就先怎么搞呢？就是我要搞一个宪法，是吧？当然这个努力也很好，但是它从哪来的，是吧？其实我刚才就是讲安特举的美国的例子，就是说美国这个宪政制度建立的时候，其实它实际上建立在美国的老百姓的这个成千上万的那种契约精神、自治传统基础之上的，也就是建立他们的习俗习惯之上的。那么他为什么有这些？是他们日常的一点一滴的去做的，不是说我们就期待着有一个什么样的宪法，然后我们就皆大欢喜成了一个理想社会。这是一个非常错误的想法。正确的想法就是我们要做好每一件我们身边的事情，我们帮助大家。那么有一件很小的事情，是吧？这个你们家的地被强占了，或你房子被强拆了，你要怎么去捍卫？那么甚至你的这个表达自由的权利被受到侵犯，你应该怎么去做？是吧？就是一点一滴的小事。所以当然像我这个个人也是这样，就是我原来也是老想那个宏大叙事啊，就是搞个什么起草个宪法，但是我现在觉得最重要不是，最重要就是你身边的事情，你面对的事情，是吧？你怎么去解决？你一点点解决，在民间形成这样一种传统，形成这种习惯，才能真正推进。如果只是我们碰这些事情，我们就是在那抱怨，然后就期待着有一场革命，然后有一个伟大的人搞了一个非常完美的宪法，这个想法不对。那么当然有好多理由，一个理由就是你放弃自己的责任。你到底干什么呢？你要成为这个社会的一份子，你要推动它，然后你要关心所有的个人。所以我现在挺钦佩那些维权律师的，我比如像徐新教授，他是管一点点事儿，是吧？你说那个天津大妈气枪案，他去帮着去打官司，是吧？就是一点点的正义需要争取，就是一件事情一件事情，一个案例一个案例的正义去争取，不是说哪天有个什么这伟大的宪法出来，是吧？当然最终会表现为宪法，但最重要的是要一点一滴的努力。那么你只要想到这一点，然后你就觉得，哎，其实我在推进这个社会，而这个社会的前进从来就是以这种形式这个展现的，而不是那个想象的那个东西，有个什么伟大的人物推翻了暴政搞了一个什么宪法。所以最后说的这件事就是，如果大家能听懂我这个，就是法的源泉在我们身上，这个在普通人的身上，那么这个社会将会怎样，取决于我们自己一点一滴的努力。好，我就讲到这儿，谢谢大家。